主所爱的弟兄姐妹，恭喜你，因为你这次做了最好的抉择，就是从神的话语开始。我们基督徒就是这样，一切以神的话语为基础来出发，那必是蒙福的道路。愿今天从神的话语你得着力量。我们一起来读这一段的经文。士师记八章十到二十一节。那时西巴和萨木拿并跟随他们的军队都在加个，约有一万五千人，就是东方人全军所剩下的，已经被杀约有十二万拿刀的。基甸就由挪巴和约比哈东边从住帐篷人的路上去，杀败了米甸人的军兵，因为他们坦然无惧。西巴和萨木拿逃跑，基甸追赶他们，捉住米甸的二王西巴和萨木拿，惊散全军。约阿斯的儿子基甸由希列斯坡从镇上回来，捉住苏哥的一个少年人，问他苏哥的首领长老是谁，他就将首领长老七十七个人的名字写出来。基甸到了苏哥，对那里的人说，你们从前讥笑我说，西巴和萨木拿已经在你手里，你使我们将饼给跟随你的疲乏人吗？现在西巴和萨木拿在这里，于是捉住那城内的长老，用野地的荆条和纸机责打苏哥人，又拆了皮努伊勒的楼，杀了那城里的人。基甸问西巴和萨木拿说，你们在塔伯山所杀的人是什么样式？回答说，他们好像你个人都有王子的样式。基甸说，他们是我同母的弟兄，我指着永生的耶和华起誓，你们从前若存留他们的性命，我如今就不杀你们了。于是对他的长子一贴说，你起来杀他们。但一贴因为是童子，害怕不敢拔刀。西巴和萨木拿说，你自己起来杀我们吧，因为人如何，力量也是如何。基甸就起来杀了西巴和萨木拿，夺获他们骆驼项上戴的月牙圈。基甸跟他三百位的勇士，因为神的命令让他们继续的来要彻底的消灭米甸人，所以他们继续在追赶。这段经文我们看见最后他们得胜了，他们彻底的消灭米甸人，连他们的两个国王就是西巴跟萨木拿都被杀了。为什么基甸跟他的勇士愿意这样坚持到底？因为他们愿意遵守，也愿意顺服神的旨命。所以我们从这里可以看见，特别在经文在十一节告诉我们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他们坦然无惧，因为他们坦然无惧。三百个勇士要去追杀一万多人的军队，这是不可能的一件事情。然而他们因为坦然无惧来做这不可能，完成这不可能的事情。从这里我们可以确定的一件事情，就是为什么他们可以坦然无惧，因为他们人人都知道神临在他们当中，神在前面引导他们，神带领他们一起去征战，因为有神的同在。所以这一点可以让我们有很好的学习。我们知道我们在生活在服事当中一定有所阻挡的，若我们要做神所喜悦的事情，那撒旦魔鬼他一定是不喜悦的，我们就是跟撒旦为敌的人，一定有阻挡在我们乐意服事的道上。而面对这样的一个阻挡的时候，我们怎么样呢？我们会坦然无惧吗？如果我们会坦然无惧，那表示我们的内心知道有神与我们同在，
而且我们的眼光是用神的眼光来看待这一些仇敌、这一些困境，我们才能够坦然无惧。所以弟兄姐妹，你要怎么确认你在做的任何的事情是不是有神的同在？那就很简单，就是你面对困境、你面对挑战的时候，你是不是真的坦然无惧？你是不是有所认知，虽靠我的力量不足，但是我知道我靠的神万事都能，凡事因为有神我就不惧怕。这是我们在这段经文里面可以看见的。所以这些兵丁，就是基甸与他的勇士，他们愿意坚持到最后的胜利，能够坦然无惧来得着这最后的胜利，乃是因为他们确据神依然与他们同在，而且他们依靠神，站在神这一边，他们就可以得胜而有余。所以愿神帮助我们，让我们在生活里面，我们不怕困境，不怕挑战，这一切一切都是必然会有的。这一切一切，当我们愿意忠心服侍神，愿意好好的爱我们的家庭，愿意摆上我们的心力为我们公司打拼的时候，我们都会有难阻的。而这一切的难阻，我们不会因为难阻而退缩，因为我们知道神，我与神同在，我祈求神引导我的脚步，我每一个决定、每一个抉择都因着神给我的意念来做决定，那就对了，那就是神所喜悦的。愿今天你就是有这样的一个喜悦的心，能够蒙神的带领。我们这段经文你可以好好的来思考。基甸和他的勇士，我们看见他得胜，最后得胜，完全的来战胜米甸人以后，他们就凯旋回来。但凯旋回来，我们就看见他就惩罚苏哥与比努伊勒的领袖是怎么样呢？就是按照他们先前对基甸的讥讽以及基甸对他们所说的话来成就了。我们看过去苏格人他们的心态，我们就知道苏格人他们只想到自己，他们只想到自己，他们用他们的肉眼来看他们的现状。哇，不行的，如果我跟基甸一起去的话，那不行，将来这一些人是不是会来攻打我们？他们用这样的心态，为了保护自己而忘了弟兄之情，这是神所不喜悦的。所以我们看当基甸凯旋回来以后，他就照着他的话来惩罚他的弟兄。如果我们用肉眼的眼光来看待我们所现有的这些的福祉的话，我想我们常会用短视的心在衡量这一切，这是我们可以提醒的。我们如果用我们肉眼的眼光来看待，也许我们就会以自己的利益为出发点，而这一个利益出发点也许就不是为了成就神的喜悦，就不能成为别人的帮扶，特别是我们弟兄姐妹的帮扶。所以这一点可以让我们有所提醒。当他们这些苏格人看见哇基甸得胜了，他们就知道糟了，但是他们是后悔莫及了，因为他们先前所决定的，现在他们要吃这个后果，这个果实他们是必然要承受的。所以求神给我们在生活里面，我们要去这样的学习，不要用现实的眼光来断定一切，这是一般人在看的，在断定的方法。但是成为我们基督徒的你我，我们应该用属灵的眼光来看，到底神的心意在哪里，到底我们怎么样能够去成就神所喜悦的。而在我们在选择的时候，不要忘了我们这一份的信仰是我们的一个基准，这一份的信仰可以左右我们的决定，这一份的信仰也是在帮助我们走向一个光明、阳光、喜乐、神祝福的一条的道路。这是在我们的生活，我们透过基甸跟这些苏格人、比努
伊勒人啊，这样的一个对话，以及过去的纠结，到如今神有这样的做的成就，以及有这样的一个判决，让我们来做提醒，我们是否同心合意的在支持神的国的事工呢？如果说神要我们的教会要用怎么样的心力去努力去传福音，那我们是旁观者，还是我们是真的全心全力以赴，让神的圣功因着我们能够成就？这倒是从今天这段经文里面也可以让我们自省。愿神帮助我们，让我们所做的一切是合神心意，是想到神的国度就满心欢喜，就愿意摆上我们的心力，我们一切的资源一起跟教会，跟我们的弟兄姐妹来扩展神福音的国度。愿神祝福我们，我们一起来祷告。天父，我们谢谢你的恩典，让我们从你的话语得着帮助，求你让我们看见，只要我们为主你做工坚持到底的时候，必然是可以得胜的。我们看见基甸他们如何的相信神你掌权，所以他们内心坦然无惧，看见他如何能够因着靠你来把这一些神你所不喜悦的一切能够除去，让神你的心意在他们里面能够成就。主啊，我们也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不像这一些敌对基甸的人，让我们能够去找你所喜悦的道路而行，好让我们在每一样事情里面都能够看见神你借着我们来成就你的圣功，特别在我们的教会的服事上，主啊，让我们不作为旁观者，是全力以赴，是让神喜悦，让弟兄姐妹得帮助的一个神你所使用的工人。谢谢你听我们祷告，祝福我们今天所有的一切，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